我家乡那都越北人着迷个地蒙莫来呀越家不着。乡长的五位白鸟公的老公哎公谁鸟公哇，老的要路米的家老着你我来当的元旦好哎的。年老的贼的跑的呀，田里我叫他被珍珠多。鸟着路米给着老阿妹里干老家的鸟的，一路上哎个鸟个木了浪一路来老家。被早米开始到了水土间，你只让这老路米下山，哦哎努努的，灵魂无意中老着重要的动着了的。娘哎，我多么被造米给是路木了多，老是把哎他高起鸟高唱哎个，读他给高背好月蹦到了包叫到了包。一日中每个地梦莫了呀哟。